大家好，我是阿德，我在建模方面已经有超过20年的经验了，今天很高兴可以接受这个访问。从以前就很喜欢画图，之前都是用 2D 的电绘，后来就是受到好莱坞电影和游戏的影响，就往这个方向去前进了。我想最好的作品永远都是下一个作品。 3D 建模行业是一个长时间需要考验眼力和稳定性的工作，会建议你要一个好的萤幕，高分辨率啦，高解析度，这都是必备的。为了让你的作品更快的能产出来，快速的 CPU 是必须的，充足的润也是必要条件，稳定的主机板啊，这些都是我认为一定需要的。稳定性就是节省你的时间。我使用的是 3D Max 和 V-Ray， 那 V-Ray 是有支援网络协同运算的，我就多买几台消费级的 PC， 甚至是 Notebook， 把它们串联起来算图。常常去睡一觉醒来以后，就发现其中有一台或两台已经 crash 掉了，而且是造成无法回复的损坏。消费级 PC 不是不能用，但是用在这么极端严苛的算图环境下，它显然不是针对这个而设计的，它的散热、它的供电都不是。那这些问题产生以后，其实你浪费的就是时间跟金钱和你无法完成的作品。也就是借由这一次的使用经验，才发现说你在严苛的环境下的工作，你就应该要有相对应的设备，这样才能让你的工作顺利。经过这一次这样的测试，发现专业的设备还是有相当大的帮助的。我有实际下去做同样的图、同样的 setting 去 render 测试，让我感受最深的就是稳定性。它在这个过程中，它没有发生过 crash 的事件。我觉得快跟稳定永远是天平上的两个点，是现在这个东西让我感觉它是又快又稳定。因为我有很多台电脑，我是联网算的。通常我的选择是，我会带一台大萤幕的笔电去家里一个比较舒适的环境，我用远端监看这些运算和修正一些错误，那就不用窝在这些吵杂和高温的环境下。我自觉华硕的那种散热的 router， 它的联网的快速和稳定性就帮了我蛮多的。这次特别感谢 Intel 的 Xeon CPU W7-3465X 和华硕的 Pro WSW790S 主机板这两个的结合。我的感想是，如果我早点能拥有这样的东西的话，其实我应该就不会花那么多钱去组这么多台 PC， 不是每个办公室或是家里的环境都可以放这么多台的设备。虽然单价我觉得是不低，但其实算起来反而是可以比较经济，因为它一台就可以抵了可能超过两台以上的高阶电脑的效率，这一点我是蛮推荐的。